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过几分钟，咱礼拜就要开始。咱伫大心先三甲来做一个准备心的祈祷。万权能的上帝，这是阮要带着感恩的心来到你的面前。伫这个变动的环境内面，阮感谢上帝，你成做阮的倚靠，互阮伫生活中无过头行兄。阮即马来到你面前，阮要将阮的心内挂念的事交托伫你的手，求主来帮赞。阮要专心来敬拜你，听你的话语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的名来求，阿门。甲我着俄罗耶花最大，三甲尊伊的名最悬。咱三甲来吟诗俄罗上帝，圣诗第53首，全能独一的王。
4453首全能独一的王，咱做伙起立来吟全首。请坐，咱做伙来同心祈祷。甲南东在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无论日时、暝时，你拢看顾阮。伫顺境的时，你甲阮伫地；伫拄着困难的时，你也甲阮伫地。使阮气力来向前迈进。当拄着患难的时，你是阮闪避的所在，你会庇佑阮脱离苦难，搁用得救的我性命为阮。阮满心感谢上帝，你对阮的眷顾。主上帝，阮若来到你的面前，求主你赦免阮的软弱，有时困难，互阮的心产生埋怨；有时阮也互困难挑战，食着阮的目睭。袂记得来找求你，还是感觉家己有气力会当来处理，就家己用家己的方法来解决。恳求主赦免阮，帮助阮，无论是逆境还是顺境，拢甲主你来相同行。恳求主上帝，阮也同心为着台湾的百姓来祈祷，对伫大环境疫情的变动。恳求主帮助人民犹原保持谨慎的心，无凊彩随意来生活，也光照人的心。当人在享受放松的活动时，只是阮的心通知限制，无过头放松，得到产生疫情的影响。
主上帝，阮也当心为着教会兄弟姊妹来祈祷。虽望阮暂时也无法度伫教会三甲组织来敬拜你，但是你会同在，你所要对阮讲的话，无因为空间环境来受到影响。愿阮的心对你来得到满足的喜乐。阮的祈祷无完全，要用主的祈祷文做伙来祈祷讲。阮伫天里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伫遮伫地里，亲像伫天里。阮的日式今仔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，目的带阮入地市，就叫阮脱离迄个歹的，因为国、权、荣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。代代无尽，阿门。这是咱三甲来交托启文第一篇，伫信息后面第一页，启文第一篇。无行歹人的计谋，无行罪人的路，无坐愚顽人的位。即互人有福气。伊所欢喜的，就是耶和华的律法。每日三思的，也是伊的律法。伊要亲像树栽伫溪边。照时结果子，伊的叶也袂打去。伊所做的一尽行通。歹人毋是安尼，是亲像粗糠，互风吹散。所以伫审判，歹人徛袂牢。罪人伫义人的会中，也是安尼。因为耶和华知义人的路，若是歹人的路会灭亡。这是咱继续来吟诗俄罗上帝信息第201首，求主听痛的声。信息201首，求主听痛的声。咱起立做伙来吟全首。We
那这即时圣歌队带领咱来学老上帝，要吟的诗是得着人亲像掠鱼，得着人亲像掠鱼。是咱做伙来领受上帝话，记载伫新约圣经路加福音第5章第1节到11节。现代中文译本记载伫99页，台语汉译本伫70页。路加福音书第5章第1节到11节。有一摆，耶稣徛伫基利撒利湖边，众人围括伊。要听伊宣讲上帝的话，伊看见2只船停伫湖边，讨鱼的人离开船，当要上岸洗网。耶稣上了西门的迄只船，吩咐西门甲船放较开。耶稣坐落来，对船顶教示众人。讲了后，伊对西门讲。甲船放较深的所在，然后你甲你的同伴拍网讨鱼。西门讲：先生，阮规暝劳苦，啥物拢无讨着。既然你安尼讲，我就拍网吧。然后因拍网掠着一大群鱼，鱼网差一点仔要破去，因就下手。呼叫另外一只船的同伴过来斗相共，因来甲鱼仔装满了2只船，船得要沉落去。西门彼得看见这个情形，就跪伫耶稣面前讲：“主啊，请你离开我吧，我是有罪的人。”伊甲伊的同伴对着讨着遮尔侪鱼，拢真着惊。伊的同伴西比泰的囝雅各甲约翰也共款着惊。耶稣对西门讲：“毋免惊，对答以后，你要得着人啊！”因甲船靠岸，放下所有的来跟对了耶稣。
今早起带出的牧师要带来分享的信息是《圣经人物系列》第65篇，西门彼得第2篇。咱做伙用恭敬的心来领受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咱今日继续要来看使徒西门彼得，透过伊被主耶稣基督的呼召、的经历来学习，伫领受上帝话进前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你是阮的主，是阮生命的导师。你的话语是阮脚前的灯，是阮路上的光。阮恳求你，伫阮咧听筒你的话的中间，用光照阮，引带阮的脚步，指示阮应当着行的路，而且赏赐阮智慧，互阮会当发觉阮生活中间的缺失，互阮会当无偏离你永远我的道路。恳求主帮助阮，阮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大家平安。咱顶回有提起到西门彼得，原本的是一个讨海人，伊用加比龙做中心来经营伊掠鱼的事业。加利利湖也被称作提比利亚海，或者是敬尼撒勒湖。这内底的鱼产真丰富。伫第1世纪的时阵，上介主要有3种鱼。第一种是沙丁鱼，就是5块饼2尾鱼，迄种细只鱼啊。第二种是体型较大的白鱼。圣经中间所记载，耶稣叫彼得去钓鱼，对鱼的喙内底摕钱银去纳圣殿税的鱼，大概就是这种白鱼。第3种被称作彼得鱼，彼得鱼就是彼得常常拍网去掠的鱼，这种鱼就是咱常常食的这无锅鱼，就是南油台啊。彼得一直是一个讨海人，一直到有一天，伊拄着耶稣，受到主的呼召，对迄个时阵，伊的生命完全得到改变。伊对一个掠鱼的讨海人，变成做一个传福音的使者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圣经中间记载，真侪人拢拄着耶稣，但毋是每一个人拢被改变。所以咱今日要做伙来看西门彼得伊生命改变的秘诀。今日咱所读的圣经一开始安尼讲，有一遍耶稣徛踮伫敬尼撒勒湖边，人客伊要听伊宣讲上帝的话。伊看见2只船停伫湖边，掠鱼的人离开船，拄啊伫岸顶咧洗网。耶稣上了西门的迄只船，吩咐西门将船过开。耶稣坐伫顶面，对船顶驾驶群众。耶稣伫这敬尼撒勒湖的湖边，也就是加利利海。真侪人要听伊宣讲上帝话，伊选择彼得的船，而且吩咐伊将船过小可离开岸。咱看见着彼得全然接受耶稣的要求。而且咱也知，彼得之所以会当得到人亲像得到鱼的这款的祝福，有2个真重要的因素。第一个因素就是耶稣亲自竞选伊。咱毋知耶稣是啥物理由去竞选彼得，就亲像牧师毋知影上帝为虾米会竞选我相款。毋是彼得有啥物特别的条件，其实彼得伫圣经顶面，伫能力顶面，好亲像无比别人较特别较好。其实我嘛是相款。伫上帝呼召我去读神学院的时阵，决定开始要学习做专职的服侍的时，我有想一件代志。其实我看真侪我的同学、我的朋友，因多数拢比我较优秀。因有的人是绝顶聪明，有的人是口才真好，有的人多才多艺。但是我甲因比起来，真正是无算做啥物。迄个时阵我嘛真奇怪，为什么上帝要竞选我来做专职的服侍？
为什么毋是其他的人？我实在是无法度理解。唯一会当解释，就是这是上帝的选择，是上帝伫我的生命中间奇妙的计划。对我来讲，这是上帝对我的恩典。耶稣捌安尼讲，毋是恁竞选我，是我竞选恁，而且派恁去结迄个上上低地的果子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上帝竞选人，毋是因为这个人有啥物款的特别，毋是因为这个人比别人较好。咱每一个人拢是罪人，伫上帝面前连一点好嘛无。但是因为上帝恩典、上帝计划，伊竞选咱，这是咱应该爱有的明白。但是咱看起着，当耶稣竞选彼得的时阵，彼得拍开伊的生命，欢迎耶稣。当然，咱知上帝竞选是出自上帝恩典、上帝计划，是上帝家己主动的。但是，咱做一个被上帝竞选者的态度，也需要有积极的回应。彼得的回应，就是伊将伊家己的主权交予耶稣，互耶稣会当使用伊的船。伫主耶稣基督要用彼得的船的时阵，其实迄个时阵彼得原本得有够野的理由来提示，因为已经无用一暝，拢无得到啥物，而且这个时阵拄咧洗梦，已经真忝，已经真烦。一般人拢会想讲我要较早回去休困一下。但是彼得却欢喜提供伊的船，互主来使用。所以伊不但会当甲众人做伙领受主的教训，更加会当因为安尼体验一遍非常重要、改变伊生命的信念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咱实在是真幸福的一群。咱被主耶稣基督所拣选，咱也应该爱用咱的生命来回应。咱接续继续来看，圣经安尼讲，耶稣讲了，伊对西门讲，将船过到最深的所在去，然后你甲你的同伴拍网掠鱼。西门安尼讲，伊讲先生啊，阮规暝钓无，拢无掠着啥物，但是既然你安尼讲，我就拍网。所以因就拍网，掠着一大群的鱼。希望差一点破去。咱来注意这段耶稣甲彼得的对话。彼得对主耶稣讲：“因规暝钓无，拢无掠着啥物。但是既然耶稣安尼要求伊，所以伊就愿意照着主的话，拍网去掠鱼。这对彼得来讲是一件真特别的代志。咱毋通袂记是，彼得是一个老练的讨海人，耶稣是做目的。对彼得来讲，掠鱼是伊的专业，耶稣是一个外行的人，叫一个掠鱼的听做目的命令去拍网去掠鱼，这情形就那亲像叫我去甲大谷翔平牵球相共。但是咱看见着出人意外，彼得竟然顺服耶稣的话。就伫彼得听探主耶稣基督的话拍网的时阵，伊就掠掉真济鱼。所以也因为安尼，互彼得更加清楚，独独顺服听探主的话，就会当经历到这款的信念。主耶稣基督甲咱讲：有了我的命令佮遵守的，这人就是听我的，听我的，的确得到我的爸听伊，我也要听伊。而且要对伊显现，所以独独顺服听听主的话，的确得到主的听，也得到主所赏赐的恩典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如果要挖靠家己，对亲像彼得第一遍相共，拢无得到啥物，但是伊挖靠主耶稣基督，伊就得到丰盛有春的祝福。接下咱来看彼得的反应。当彼得看见伊照主的话拍网掠鱼，叫掠到遐尼济鱼，甚至会当缀满2只船，互船强强要沉落去。看到这款的情形，咱一般人大概会猜想讲，彼得心肝一定真欢喜，
可能规个目睭拢会受到遮尔丰盛的这个修行所吸引，心肝上就讲啊，这声爆掉啊，心内马上有一个口号，就是讲往下的去，于上的来，信主发大财。但是咱发现彼得并无因为安尼所抓的鱼来欢喜，反倒等于意识到主耶稣基督的神性，而且发觉讲原来耶稣毋单单是一个真高教师的老师那尔，伊是一个无所不能的上帝，家己伫全能者的面前，原来是一个罪人。咱看见着，伊马上对耶稣基督的称呼改变，对先生对老师变做主，伊赶紧做一个动作，伊拍败伫主耶稣的面前，安尼讲主啊，请你离开我是一个罪人。为什么彼得要安尼讲？这互咱想起着伫旧约先知以赛亚，先知以赛亚伫圣殿中间看见上帝的时阵，伊家己安尼讲，伊讲我完啦，我惨啦，因为我嘴里所讲的每一句话拢无清气，我四周围的人所讲的话嘛相款无清气，何况我阁亲目睭看见君王上主万军的统帅，就亲像一个久长伫黑暗中间的人，看袂出家己的误会垃圾。一旦光照伊，才发觉讲啊，原来家己竟然是遐尼垃圾。所以彼得伫主的面前跪落来，承认家己的软弱，承认家己的罪性。而且咱看见着信仰的目的，是要互人明白上帝的伟大，以及人的卑微、人的罪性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伫教会分享福音的时阵，有时阵咱会非常强调恩典，有时会袂记得提醒人爱悔改。有时咱因为真期待人信主，所以咱只会去强调信耶稣了会得到丰盛的恩典，会得到真侪祝福。有时阵会袂记得爱帮助亲近上帝的人，爱面对家己的软弱，爱承认家己的罪性。这是咱信仰上界重要的所在。只有认罪的人，才会知影家己的软弱、家己的有限，才会去渴慕上帝的救恩。也只有知影认罪悔改的人，才会当去体验到上帝伫主耶稣基督内底拯救大的疼痛。咱看见着彼得经过认罪了后，心灵的重担已经得到解脱。咱嘛是同款，如果咱拄着耶稣基督，经历伊的新约了后，也搁甲以前同款活踮伫罪中间，安尼主耶稣基督毋是白白为着咱牺牲。所以牧师要重复一遍，信仰的目的是要互人明白上帝的伟大以及人的卑微。咱当时也伫这段圣经中间看见着，彼得马上有行动。圣经中间讲，伊马上拍手势，招呼另外一只船的同伴过来帮忙。因来就将鱼缀满了2只船，船强强要沉落去。彼得照着耶稣基督的话，盼望得到遐尼济鱼，就招呼伊的同伴雅各甲约翰做伙来分享因的修行，相款得到好处。而且上界重要的是爱因做伙去经历这款的信仰，也因为彼得甲伊的同伴去分享，也互后来雅各、约翰甲因相款放落一切来跟对主耶稣基督。也因为安尼，互因两个人的生命也完完全全被改变，变成做无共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基督徒的生命原本底就毋是自私自利的生命，是一个分享的生命。多亲像旧约亚伯拉罕收掉，就是要互别人因为伊来得到福气。这也是咱应该爱学习的。咱毋通白白领受恩典，也应该爱将这款的恩典，甲其他的人，甲毋知影福音的人来做伙分享。另外，咱也爱注意，当彼得承认家己是一个罪人了，耶稣对伊讲，毋通惊，对答了后，你会得到人。耶稣对彼得所讲，你会得到人，
这得着人这个名词吼，这动词吼，原本的是军事的术语，就是咱一般所讲的这个华语讲活捉啦，还是讲俘虏，就是毋是讲要将对手拍死，是在于活来掠着。所以主要所讲的，咱是讲彼得啊，你爱亲像你咧掠鱼同款，活将这鱼掠起来。对打了，你爱去活将人掠倒来。遮咱看见着，彼得被主耶稣基督所行这新约所吸引，已经活被主耶稣基督所掠去。即马主耶稣基督差派伊去拯救遐被魔鬼所掠去的人。另外，咱也爱比较其他的福音书，咱会当知。这可能是主耶稣基督第二遍呼召彼得。第一遍，伊可能军队耶稣段时间了，就搁回去重操旧业，回去掠鱼。这一遍，耶稣对讲：毋免惊，遐旧的代志已经过去。对打了后，你无搁再做遮戆代志。对打了后，你要替我去得着人。所以，咱看见着彼得马上有行动。因将船靠岸，就放了所有的军队耶稣。彼得伊行动就是放了所有的军队主耶稣。主耶稣基督安尼讲，若有人要军队我，就应当看无家己，逐工背起家己的十字架来军队我。因为既然要救家己性命，的确丧失性命；既然为着我丧失性命，的确救了性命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如果咱若毋甘愿放弃俗世的这个地盘，咱就无法度专心军队主耶稣基督。圣经希伯来书12章第1节安尼讲：既然咱有这么多见证人，亲像云彩围绕咱，咱就应该爱排除一切的脱碍，甲咱高高甜的罪。坚忍奔走咱头前的路窄，咱嘛爱注意彼得。伊虽然放了世间的修行，但是伊得到上帝的应允；伊虽然放了物质的丰富，但是伊得到永远的产业；伊虽然放了自私的享乐，但是伊得到心灵的祝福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伫遮牧师毋是讲咱将咱的工作辞掉。全部拢全部专职去传福音，嘛毋是每一人拢来到教会服侍，袂去即家己的责任。牧师是要鼓励咱大家，咱应该伫生命中间，将上帝国的代志，将上帝的代志放伫头前。伫工作的中间，爱尽力去工作，来荣耀上帝，用咱的生命，用咱的温数来服侍上帝，服侍人。我深信主耶稣基督也要对咱每一个人安尼讲：对打了后，你要得着人，你要使用咱每一个人的生命去得着人。咱今仔就做伙来成做得着人的信徒。愿上帝亲自帮助咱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主，愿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你透过你的话语，搁一遍帮助阮。阮看见着使徒西门彼得伊生命的改变，伊对一个讨海人，成做一个传福音的使徒。主啊，阮也恳求你帮助阮，互阮会当成做一个得着人，亲像得着鱼的信徒，帮助阮会当用阮生命的见证来荣耀你的圣名。安尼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咱搁三甲做伙来唱回应诗，回应上帝听。圣诗313首，救主耶稣我立志，救主耶稣我立志，请咱大家起立，做伙来吟全首。
请坐，这是儿童主日学要来献诗，所献的诗歌是毋捌讲出的真爱，毋捌讲出的真爱。这是咱备办心内奉献。
咱只是做伙来做奉献的感谢祈祷，请起立。亲爱的主上帝，感谢你真做阮生命中的帮赞，因为你愿通得到丰盛的生命，因为你愿通搬过家己的有限。主上帝，阮愿意来跟对你，也回应你对阮的疼。今嘛愿献上金钱，献上阮的心，愿你感力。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的名来求，阿门。请坐，这是咱做伙来关心教会的事工，咱做伙来看几项重要的代志。目前台湾的疫情比较减少，政府公告对7月27防疫的警戒降做2级，规定室内集会人数限制50人，室外100人，超过名额就要提出防疫的计划。但是新北市、台北市，逐天也阁有确诊的个案，加上疫苗注射也未到普及，所以咱教会有聚会方式有变动的。咱教会聚会方式第一点，主日礼拜由原用录影来播出，请大家伫厝里用平常习惯的礼拜时间来做礼拜，做伙来敬拜上帝。第二点，儿童、青少年牧区、社青的牧区维持线上的聚会，若有变动，会伫8月初9搁一届来通知大家。第三点，心灵牧区的小组鼓励维持线上的聚会，若要爱实体的聚会，必须要请小组长来提出预约，麻烦小组长第3天前来预约。并且提出名单，场地对教会来安排，然后对1楼的出口来管制进出，而且全程要禁止啉食、戴口罩、保持社交的距离。第4点，诗班团契维持无实体的聚会，若有变动会阁等待8月初9才阁通知大家。伫即个非常的时期，咱由愿做伙来做防疫的工作，互这疫情会当完全得到稳定。伫厝里，咱也保持灵修、祈祷的生活，也会当用同心软体来彼此关怀，愿上帝保守咱大家。第2点，本主日是教会所定着的父亲节的主日。愿上帝纪念爸爸伫厝里的关心甲付出，愿上帝祝福爸爸身体、心灵、心神拢得到勇健、健康甲平安喜乐。第3点，增编委员会报告，109年第2学期奖助学金的申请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申请对9月初5开始到9月26截止。有定伫10月17第3场礼拜中来颁发。第4点，教会有定伫8月22有洗礼的圣礼典，有兄弟姊妹要来受洗，成做上帝的囝儿，请大家也为着这个兄弟姊妹来关心代祷。其他的资料，咱就做伙来看线上的周报的内容。这是咱请蔡主任牧师来做牧养的代祷。兄弟姊妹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你是宇宙的创造者，
是最大的医生，也是疼阮的天父。阮会当随时将阮的需要带到你的面前。亲爱的主，阮特别要将阮中间身体有病痛的兄弟姊妹交伫你的手中，求你亲自医治因的病痛，也恳求你为因安排上界适合的医疗团队，而且互这个团队有智慧，会当找出上有效果的治疗方式。阮也恳求你赏赐属天的平安，而且差派天使看顾因，互因心中充满力量。主啊，阮也要将阮中间心情不足、艰苦的人仰望伫主的手中，求主亲自赐了安慰，求主用你温柔的手引带保守看顾，因体验对你遐来的疼痛。主啊，我们将教会中间所有兄弟姊妹，拢仰望交代伫你的手中，求你亲自赐福、保守看顾，互阮拢会当伫日常生活中间实践你的话，荣光你的性命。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这是咱做伙三甲来吟上吟508首，天下万邦万国万民。咱请做伙来吟，上吟了后，咱请带主任牧师来祝祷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的疼痛、圣神的感动、夫妻相通，常常甲恁伫地，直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，欲倒下温，强受车欠。